会打喷嚏的帽子。魔术团里有一位老爷爷，老爷爷有一顶奇怪的帽子。他朝帽子吹一口气，里面就会变出许多好吃的东西来，有糖果、蛋糕，还有苹果。嗨，把这顶奇怪的帽子偷来，该有多好！这话谁说的？是几只耗子说的。晚上，他们就悄悄地溜到老爷爷家里去了。老爷爷正睡着呢，那顶奇怪的帽子没放在柜子里，也没放在箱子里，在哪里呢？就盖在老爷爷的脸上。好啦，我看还是叫小耗子偷最合适，他个子小，脚步又轻。大耗子挤挤小眼睛说：吱！小耗子害怕地尖叫起来，我不去。我怕呼噜，你们没听见？奇怪的帽子里藏着一个呼噜，它叫起来，地板窗户都会动的，吓人。可不是，老爷爷在打呼噜，呼噜呼噜，像打雷似的。大耗子叫黑耗子去偷，黑耗子不敢；叫灰耗子偷，灰耗子也不敢。反正叫谁去偷，谁都说不敢。大耗子生气了，摸摸长胡子说：好啦，好啦，都是胆小鬼，你们不去，我去。等会儿我偷来了帽子，变出许多好吃的东西来，你们可别流口水。话是这么说，其实大耗子心里也挺害怕，他一步一抬头，防着帽子里的那个呼噜突然钻出来咬他。也真巧，他刚走到老爷爷床跟前的时候，呼噜不响了。这下大耗子可得意了，原来呼噜怕我啊。他轻轻一跳，跳上了床，爬到老爷爷的枕头旁边，用尖鼻子闻了闻那顶帽子，啧，好香哟，又糖果的味儿，蛋糕的味儿，快！他把尾巴伸到帽子底下去，想用尾巴把帽子顶起来。咦，这是怎么了？尾巴伸到一个小窟窿里去了。哎呀，什么小窟窿？是老爷爷的鼻孔啊！阿嚏老爷爷觉得鼻孔痒痒的，打了个大大的喷嚏，吓得大耗子连滚带爬，一口气跑到门口，对他的伙伴说：快跑，快跑！耗子们闹不清是怎么回事，跟着他跑啊，跑出好远才停下来。他们问大耗子：这是怎么回事啦？你偷来的帽子呢？大耗子说：帽子里藏着一个阿嚏，这个阿嚏可比呼噜厉害多了。你们一碰它，它就轰你一炮，要不是我跑得快，差点给炸死了。